在本期视频中，我的5位好友会来追杀我，但我开局拥有一把无限子弹的枪，而我们将会获得爆炸鱼竿，运用得当可以打出各种操作。那我能否以1敌5通关游戏呢？喜欢猎人追杀可以考虑关注哦。都给他围住了，选个幸运儿直接跑。凭啥开局走我？可能是你长得帅。切换视角观察一下猎人，前方就是村庄，别让他进村。完了，他要掏枪了，没关系，直接冲他。既然这么勇，那就请你吃花生米。这什么集贸伤害？兄弟们，我发育去了。凭什么他开局有武器？1打5，让让他吧。路边的自然物资箱可不能错过。我让你吃东西了吗？手上啥都没有，也敢跟我打？你欺负我？先去发育吧。过来收割一下农田，再把白色掠夺者清理掉。这边发现了在破坏村庄的奶酪，一个6哥。猎人在发育，我也赶紧发育了。踏马吓我一跳，既然你无情，那就别怪我无义了。回头直接花生米伺候，直接坐下。你玩不起，坐轿合理使用道具，前方还有个落单的，有枪可以轻松带走。只会搞偷袭。这里发现了小白糖，他好像没发现我。我不是朵拉，你现在就是了。接下来挖矿发育一下，这里的超级矿一个都不要放过，做出熔炉把矿烧制一下，刚挖到碎石就发放爆炸鱼竿，这玩意儿有点牛逼啊！做出钻套提高防御。这里还有个在做东西的，相似了是不是？先用鱼竿跟他拉开距离，再来一个炮爷出击。我超怎么飞起来了？没想到他也全套钻石套，帮助我们马上到。恐怕等你来了，他都已经没了。完蛋，撑不住了，成功反杀。他有武器怎么办？先去发育吧。回到矿洞，发现有名猎人，况且还是个铁套，利用鱼竿消耗他的耐久。信号在我这。一个炮爷出击到他背后，1件2件直接带走。看来的更新装备了，差点忘了这里还有一位，请你吃点花生米吧。好痛，先和他拉扯一下。我超怎么还有一个？那既然这样，那就吃饱一点。大哥别喂了。白糖，你鱼竿呢？丢了。不行，爆炸鱼竿，快给我假干爆了，做一套全新的出来。我们马上来找你了。回到地面，看到有2名猎人，用火攻消耗一下，再用枪将他带走。小峰，你跑哪去了？我在这玩鱼竿。可恶，他们有鱼竿不好打，那就只能喂花生米了。玩不起。原地搭高躲避一下，守住，千万不能让猎人上来。看我跳过去，完了，脚滑了。你是人机吗？还有一个想搭高，利用鱼竿将他炸下去，就差一点。还有一个也想上来。你们不要乱用鱼竿啊！不用鱼竿怎么把它炸下来？一直待在这不是办法，坐着空中飞船下去，这样起码还能拖延他们的时间。他跑了，快点去追，甩开他们来到古城，刚好想来这搜点东西，听着脚步好像是猎人跟上来了。这么黑啥也看不清。我看见签号了，一个裸套也敢跟我打，赶紧把尖削皮给扒掉。老大出来了，怎么刷在我旁边？这边好像看到了剑魂，用透视看到直接打，到没血了，偷袭也不会偷好一点。信息栏可以看到他们被老大干掉了，既然这样就可以收拾残局了。逃离古城，找到岩浆湖，使用浇筑法搭建地狱门。框架搭建完毕，点燃 ，Let's go。狗屎出生点，挖掘来到要塞，成功找到刷怪龙密码币。这猎人怎么跟得那么紧？我们也是搭地狱门进来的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别走了，快阻止他！趁现在赶紧刷烧火棍。他有枪不敢上。没想到这边还有个狗分点 ，surprise！ 完蛋，没甲打不过。谁让你玩鱼竿？收集完烧火棍来交易珍珠，收集完立马返回主世界。他回主世界了。别急，我们还有机会。丢颗末影之眼，确认地牢方向，最终确认在大海下面，一路向下来到地牢，传送门房间，用岩浆把门口堵上，激活直接出发。谁用岩浆把门口堵了？我们绕路过去。小龙龙，我来了，花生米直接伺候。怎么一下子掉那么多血？别聊了，快去保护奶龙。恐怕你们没有这个机会了。结束之前，先来陪你们玩玩。可恶，欺负我一个弱女子。先用鱼竿跟他们拉扯一下，奶龙下来了，直接打。快来挡住花生米！那你跑什么？龙快没血了。兄弟们，我跑路了，就差一点点，猎人来了，赶紧先。怎么回事？谁用床给他炸死了？你猜呀？反正是我们赢了。可恶，就差那么一点点。